当你看到这篇文章题目的时候，是不是突然觉得被它击中内心，油然而生出一种孤独，同时也有丝丝的安慰？这样的一句话，谁曾对你说起，你又要说给谁听呢？与你分享纪伯伦的文章，我的路并非你的路，可我们却携手走在一起。我的朋友，我并非我的外表显露的那样，外表不过是我穿的一件外衣，一件保护我不被你探寻，也保护我不被你忽视而精心编织的外衣。我的朋友，我内心的我隐居在寂静之所，它将永远滞留在那里，不被察觉，不可接近。我不想要你相信我说的话，也无意要你信赖我做的事，因为我的言语无非是你自己的化为声音的思想，我的举动无非是你自己的化为行动的希望。你说风向东吹，我便说是的，风向东吹。因为我不想要你知道，我想的不是风，而是海。你不会领悟我航海的意志，我也不想要你领悟。我愿独自一人在海上。我的朋友，对于你是白昼，对于我便是黑夜。然而即便那时，我也将说起跳跃在山头的正午和溜过溪谷的紫色阴影，因为你不会听见我那悠旋的歌声，也不会看见我那搏击星辰的翅膀。我也不想要你听见和看见，我愿独自一人伴随黑夜。你升到你的天堂，我便降到我的地狱。即便那时，你隔着那无法跨越的深渊呼唤我，我的伙伴，我的朋友，我也呼唤你，我的朋友，我的伙伴，因为我不想要你看见我的地狱。火焰会灼烧你的目力，烟尘会冲塞你的鼻孔，而我却太喜欢我的地狱，不想要你来观望。我愿独自一人在狱中。你爱真实、美丽和公正，我为了你便说爱得好，爱得对，可我心里却嗤笑你的爱。然而我不愿你看到我的笑，我愿独自一人发笑。我的朋友，你善良、谨慎、明智，你简直完美无缺，而我呢，也明智而谨慎地同你讲话。然而，我却疯了。可是我掩饰我的疯癫，我愿独自一人疯癫。我的朋友，
你并非我的朋友，可我又将怎样使你领悟呢？我的路并非你的路，可我们却手携手走在一起。人们走在不同的路上，是因为他们眼里有着不同的世界。不要把你的世界强加给他，他也不要强加给你什么。有时候，不是谁错了，而是你们不一样。那又怎样呢？不一样，不是错。感谢您收听我的分享，我是朝雨，祝您晚安。